哎呀，这么多人啊，干啥呢？搁这看节目呢？哎，那我就不陪你们了啊！今天天太热了，我得去冲个澡去。这给我热的这浑身，哎，受不了了，简直，哎呀，要命啊！这天，可以。哎呀妈！你说我这点啊，刚说冲个澡，这水就来了，我这嘴呀，敢开光一样啊！哎，哎，人呢？出来人！你找谁啊？我就找你。你找我？啊？啊，我兜里没有零钱，你上别人家问问啊。你来，干啥？干啥呢你？你以为我要饭？你见过要饭穿这么好的吗？啊，滚！咱干啥呀？干啥？啊，看见没？这水是你泼的不？不是我呀。不是你泼的？啊！我都看见了，大眼睛、双眼皮、瓜子脸，不是你谁呀？你长这样的人多了，那老梁不也长那样吗？你看你这人叫八仙，他那是瓜子脸啊，那纯属窝瓜脸嘛，是不是你泼的？不是我，不是你泼的，不是你泼，我身上怎么能湿呢？那天挺热的，出点汗正常。出汗？啊，我能出汗啊？我干啥活我出这么多汗呢啊？你干啥活我就不知道了。不，你不知道不行啊。啊，你给我泼身你不承认的行不你啊？我没泼呀。不是你泼，谁泼的？不是我。你快点快点，到底是不是你？你看你大哥，你真逗，你这怎么能是我？你看到了？人家我天生有个习惯，时不出汗，浑身老是干爽的。啊，哎，那兴许这两天阴天下雨，后背有点反潮呢。你赶紧，你给我身不破完，你赔我把衣服赔我。我干啥？我说你赔我一套衣服。赔你衣服啊？啊啊，那也行。但是我吧有一套，但我不知道你能不能穿。净扯，我还不敢穿。我老不低调了，啥牌子我都敢穿。是吗？那可不。寿衣你也能穿呢？不，你这小丫头说话咋真损呀？你能不能说点吉利的？说吉利的啊？娶媳妇吉利，谁嫁给你啊？就你这样想嫁给我还不干？切，哎，我得嫁给你。是不是你泼的？不是我。你敢说不是你泼？你再说一句。我说一句，我说十句，不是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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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看我这什么？你别憋那会儿。不是你那就好了啊。那我就实话告诉你吧，刚才泼我一身水，带出个金溜子，那不是你泼的，这肯定也不是你的了哈。啊，那大哥，那镜子是我的，别走，我的，我什么玩意儿？你的？我的。这水都不是你泼，这怎么能是你的呢？不，你水是我泼的，我刚才戴镜子嘛，我泼的。啊，我看见了。不是，你不是看见了吗？你不刚说你说大眼睛完了瓜子脸吗？瓜子脸，你不说是老梁吗？他哪是瓜子脸，他窝窝脸。他不是，大哥，你看我要是不泼你，你这后背能湿这样吗？是不是？那我可能是出汗了呗。那你得看多少活才能出那么多汗呢？我干啥活我还能告诉你呀？你说你这刚才不都说了，你干刷了，你不能出汗。干刷的、啊，但是也有时候阴天下雨，后背也反潮。哥，你那个什么哥，那个你看啊，我把衣服整坏了，我赔你。什么？我得赔你。你什么？赔套衣服，那套寿衣还是留你自己穿吧。哎呀，大哥呀，我求求你了，那天那
咱说话吉利点，我有时候说话不注意你。急？我想娶个媳妇，谁嫁给我呀？还吉利？不是哥，你没有老伴吗？没有啊。真没有啊？没有。你看我行吗？这转面挺快呀。不是，行吗？我天啊！行了，我也不逗你了啊。那个，要是你哥的呢，这戒指就是你的啊。是我。但是我告诉你，从今往后这件事儿你可不能干了。是，你知道不？你得讲点文明，讲点礼貌。对不起。你对不起我行，你不能对不起社会，对不对？是，我错了。再一个，你以后别老见着一个男的就问你有没有媳妇儿，你嫁给你这话别说。我走了啊。哎，别，哥，你别走，戒指没给我。不是，我问你事儿啊。刚才你说那话是发自内心的不？哪句啊？忘了，就是你要嫁给我那个。啊，那句啊，是。看见没？泼水还泼出一段姻缘了。那我给你带上吧，来。